古巴龙虾头啊，刺身，这个不知道啥这玩意儿，这个是不是里面的它的是脑组织啊？咱把这拿掉吧，这应该是脑组织。我看这里面黄老多了，这是青蛙，这是啥呀？这像豆是啥？我吃到吧？这啥？这啥？不知道啥，等我研究研究。呀，这花真多，太咸了。买大块肉。给你们吃过吧？你们猜这龙虾几斤？我吃的。把肉拿出来。这边太多了。哦。这边还有好多抠不了。你说这个壳能干啥？然后这个是啥？大红膜，超大红膜虾啊，这是超大号的。这个是它的壳，这是脑膜。小微冻更好吃，哇，这种感觉更好。虾味。虾线里面都黄。超鲜甜，完整的。这个黄像冰淇淋的感觉。虾尾拿掉。太好吃了，哇，这个更完整。满籽满黄小青龙啊，这个籽儿真新鲜啊，这个籽儿，尝尝，这可不是我捞的。这鱼汁嘎吱嘎吱。里面黄了，拿上一会儿。这个肉尖剔透。
行了，一点不能浪费。加起来看一下红魔虾下一位，还有北极位下一位。30厘米长大红魔，天花板级别的这个，看这么长，满黄大红魔啊，爆黄大红魔，红魔虾自由，这个黄太震撼了，奶香味儿。这有点滑过了。爱心的形状。串上红魔，串上虎虾。
大概40日炸。